另外要关心的是，加拿大英属哥伦比亚省发生森林大火，是该地区65年以来最严重的森林火灾之一，让当地的政府14年以来首度的宣布进入紧急状态。温哥华佛光人挺身而出，发起了餐盒义卖，为灾民来募款，并且祈愿火势赶快能够控制下来，让民众早早回家。山火无情，佛光有爱。餐盒劝募，你我同心。温哥华佛光山近日紧急召开会议，主持觉出法师号召佛光人针对延续扩大的 BC 内陆山火，义卖餐盒募款救灾，共卖出1035个便当，为灾区募得善款2万加元。配合加国政府的呼吁，将所有款项交红十字会统筹灾款。BC 内陆有近300处森林大火，受灾面积达4.4万公顷，超过14000居民紧急疏散撤离家园。目前火势仍未受控制，情况紧急。BC 省政府已拨款1亿元援助灾民，联邦政府已经启动紧急救援，大批加国消防员、警员和军队进入灾区，救援灭火和安置灾民。这是 BC 省65年来最严重的森林火灾之一。在短时间发布消息，透过协分会、群组力量进行餐盒劝募，令招募大寮义工共同发心、集体创作，对佛光会是考验组织动员力的最佳时机。见到许多外来的民众依序领取餐盒，纷纷盛赞佛光山的义举，也是一份接引因缘。义工们因着悲悯心，全力以赴发心，秉持慈善福利社会及惜福结缘利人天的宗旨，激发起佛光人集体创作的动力和人间菩萨的修持方向。人间卫视联谊吴定宏温哥华采访报道。